台南这名28岁的男子，台风天还和朋友跑到嘉义布袋来钓鱼，结果因为强风而被吹落海，现在是失踪的情况。那么最新消息连线给记者李乃清，乃清。好，画面中我们所看的是嘉义布袋镇豪美里的沙滩出海口，这里强阵风达到11级，同时是海浪一波波的相当的汹涌。但是一名28岁的林姓男子，他在早上5点半和朋友从台南上化跑到这里来钓鱼，他们说当时并没有风浪，不过他的朋友在中午12点的时候看到起风了，浪也大了，他的朋友就往回走，同时叫这个林姓男子要一起往回走。林姓男子说再等一下，他在钓鱼。不过他朋友走了一半的时候，就忽然转头一看，就发现这个林男子已经被这个大浪整个卷入海中了。由于他的手机在林姓男子身上，所以他朋友赶快跑到村庄里面去求救。海巡人员赶到现场之后，早就没有林姓男子的踪影。由于这个海浪相当的大，所以他们也没有办法下海搜寻。所以在台风期间，在海边观浪或是在钓鱼的行为，真是拿自己的生命来冒险。以上是来自嘉义的最新画面。在台东，这名女子和朋友台风天到便利商店要买东西，结果有大风一吹过来一片玻璃，她没有注意到，直接踩到了玻璃而受了伤。是的，画面上可以看到女子穿着拖鞋，但疑似是因为地滑，脚直接触地碰到了地上的玻璃碎片，地上一整滩都是被刺伤而流下的鲜血。医护人员到场，先用医疗箱过去进行简单包扎。女子的脚是直接踩到碎玻璃，只能靠着单脚支撑，一直到医护人员前来，女子才蹲下。而地上的玻璃是台东一间超商的门窗被吹落，砸向地面所喷溅出来的碎片。杨柳台风重创东台湾，特别是在台东地区灾情连连，受伤的女子跟友人准备要去超商，结果大风吹来一大片玻璃，女子没注意到，直接踩到。这样的意外让只是想要买东西的女子吓坏了，也希望台风能放过台东，不要再继续造成灾情。以上最新。高雄市区风雨明显增大，这对母子骑机车经过凤山博爱路，结果刚好强风吹倒了路树，压到了机车，10岁大的儿子也因此受伤送医。连线给记者李戴娟，戴娟。高雄现在的雨变大，我们现在在高雄凤山这边，你可以看到呢，这个雨呢是有越来越大的一个情况，而风力在刚刚呢是有瞬间蛮大的，甚至是有到达8级风。不过你看到在这个上面哦，这个树枝呢，它有刚刚出现了有折断，而且因为强风的关系呢，直接从这个大概是3米高的一个高度呢，直接往路上扫。当时呢就刚好有一对母子他们是骑车经过了这里。其实妈妈有注意到，好像是有这个树枝要掉下来，所以特地的骑快一点，但是后面还是有打到了这儿子他的头以及呢这个脸部的地方都出现了有流血的情形，那么是紧急有送到了高雄长庚医院。不过你看到他的机车呢就停在那里，在这个机车上头呢还有放着这个超市的一些物品以及有饮料。所以很可能是因为妈妈觉得说，到了下午开始这个风力才会变大，趁着天气还可以接受的一个情况之下，带小朋友呢外出，赶快来买一些晚上要用的东西。但是没想到，其实从这个1点开始，在高雄其实风力还有雨势呢就开始慢慢的有增强，突然出现了这个树枝呢突然间往旁边来打到了一个情形。那么目前呢，包括了妈妈其实是没有烧伤，但是儿子呢是有受伤的情形，已经送医。气象署的最新消息，这杨柳台风已经在下午4点左右由台南市七股区附近出海了。那么气象署预估出海之后有机会在晚间减弱为轻度台风，并且在明天清晨解除陆上、海上台风警报。这是我们刚刚收到的最新讯息。好，不过事实上中午过后，南部的风雨逐渐增强，在屏东、嘉东这里也出现9级的强阵风。现场最新消息连线给记者张巧君，巧君。好，主播各位观众，随着台风登陆之后呢，中午过后，高雄、屏东一带的风雨明显的就增强了不少。像记者现在所在的位置呢，就是屏东的嘉东、昌原这一带，在记者的手边呢，就是林边溪。
可以看到呢，附近的村庄啊，为了防止呢这个积水过高，所以紧急的启动了这个抽水站，要把村庄里面的积水呢抽到林边溪里面。不过透过画面上我们可以看到哦，其实随着风雨增强，现在呢嘉东这一带最强的阵风也高达了9级，所以目前随着风雨渐强，这个林边溪的溪水其实涨势也相当的惊人，尤其啊这个流速非常的湍急，因此呢现场当地的乡镇代表也赶快出来巡视这个抽水站是不是呢可以一切的正常运作。我们来听一下稍早的访问。阮这惊是惊强降雨啦吼，水抽袂离啦，啊是你若客人啊排会出是拢无啥问题啦。另外，除了抽水站不断的在运作之外呢，就怕这个台风的雨势过强，抽水站无法完全的消耗村庄里面的积水，因此呢，在这个村庄里面的大排水沟旁边呢，也准备了6台以上的大型抽水机，希望可以随机的来运用哦。因为呢，其实我们记者现在所在的这个村庄地势是比旁边的林边溪溪床的地势还要再更低的，因此他们是没有办法顺着地势把村庄里面的积水排出去，必须透过抽水站或者是抽水机来不停的运作。因此现在呢，就希望台风的雨势不要继续再增强，就怕呢有更多的淹水灾情会传出了。以上是我们在现场掌握到的最新情形。高雄地区的风势大到很夸张，像这名机车骑士被风吹到没有办法骑车，停在路边，但没想到整个坐垫竟然被吹飞。连线给记者涂文君，文君。好，没错，主播，高雄地区目前的风势也是非常的大，可以看到这名机车骑士被风吹到没有办法骑车，只好先停在路边，紧紧的扶着他的机车。没想到阵风竟然强到连他的机车坐垫还有脚踏垫统统被吹走。一旁经过的2名男子赶紧停下车来帮忙把他的坐垫捡回来，但这个风真的有够大。骑士连站都站不稳，坐垫也差点就压不住，帮忙的男子更是一度无法站好，3个人就这样被强风吹得好傻眼。杨柳台风从台东登陆之后呢，这个风雨范围是开始扩及到南部，高雄地区陆续传出灾情，截至下午2点，累计已经有超过12000户停电，台电呢也随即派人员抢修，目前是还剩下大约4900户在等待复电当中。那另外呢，还有许多路人跟骑士都被吹倒的路树压伤，所幸大多是擦挫伤。那么高雄消防局就提醒，台风天民众要尽量避免出门，以免发生意外。以上就是高雄的最新情况，把时间交还给主播。好，还要关心南投仁爱的山区也刮起了10级强风，台14甲线满地都是断枝落叶，还有花卉的塑胶帆布也都被吹掀了。连线给记者张艺秀，艺秀。好，主播各位观众，在仁爱山区刮起强风暴雨，有店家的看板整个被吹落，民众只好冒着风雨出来收拾。而在路边就有花卉的温室棚架，整个塑胶帆布被吹掀，挂在铁架上不断翻滚。这里是南投仁爱乡，受到台风侵袭，刮起了10级强风，在台14甲线满地都是断枝落叶，路边的摊贩棚架被吹坏。还有来这边移地训练的学生，穿着雨衣走在外面，大家相当惊讶，因为这个风真的太大了。早上我们在房间，窗户1楼没关，那个风一直灌进来，那窗帘那个轰，超恐怖的。也因为瞬间风速达标，仁爱乡早上10点就宣布停班停课，而信义乡也在12点半跟着宣布。而水里的民和国中以及民和国小13日下午也是跟着停止上班上课。以上是我们掌握的最新。